每礼拜是固定上课的三个镇，顶南社区对108年成立以来，就一直有伫咧推办各种的课程。这次嘛特别和三个基点合作，邀请基点的讲师来甲长辈做手工环保袋啊，利用买爱 CD 来做造型，完成这美观佮实用的袋啊。对制作过程也会当来训练着长辈的头壳佮脚手，予伊来到遮的时段会当生活快乐佮健康。三里镇顶南社区自108年成立以来，每礼拜是拢固定有开课，以及提供中昼顿，尤其是手工艺课程，学长袂当动头壳，大家哪开讲哪做，慢慢才变成长辈上爱来的所在。啊，大家你咧做这個，感觉哪？我遐大家真欢喜啊！真欢喜啊！哎呀，阮现聚会啊！那就搁读书嘞，你做老师，同款嘞。啊，你算讲你做感觉哪？做感觉都安尼都真欢喜，真欢喜，大家做一做真欢喜啊！即做即手艺工就好啊，用咧用脑啊，用脑吼，嗯，较早较唔做过，无啦，无吼，嘿，哦哦哦，即摆算讲重新学的，拢做无同款呢，哦哦哦，学真济的对啊，嘿啦。即摆手工艺所做的录啊，是利用废弃的 CD 来做成特殊造型的录啊，挂伫厝内，唔呐真好看，也有实用性，尤其是制作的同时，佮延缓适地适应的效果。我们就是用 CD 那个资源回收的东西做一个可以装那个，譬如说像信用卡或是账单的东西哈，可以把它吊起来，好才不会说要缴钱的时候就找不到那个单子了。是让长辈们就是练习，就是他们手就动到嘛，啊头脑也要有动有哎。虽然讲即摆社区每礼拜只开放一天，但是课程设计拢是针对延缓适地适应、互动袂活动。顶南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黄彩秋也希望有善心人士会当帮忙，互社区会当每天开放。啊，所以阮有一挂课程，就叫一挂老师、延缓失能的老师来上课，啊，佮有一挂手工艺的老师，啊，佮有一挂像电信的老师来甲阮上。啊，我感觉遮老伙仔大家拢足欢喜的。啊，目前阮的人数才有30几个啊。啊，阮希望讲，阮会当继续，搁延续。啊，阮有想要做拜一到拜五5天，啊，但是因为阮就是无迄个经费好做迄个灶卡，啊，所以我希望吼，有迄善心的人士会当赶到做灶卡就对啊。目前这个关怀据点，拢是由各界投入爱心来帮助支持的。地方也希望会当继续推动落去，以重庆市等为目标来延续这份关怀。记者陈建华采访报道。